还有季节的歌曲，这个我们是不是以前玩过啊？就是节目里的时候，想想啊。啊，什么埋在春天里？但是那个我前面在，就是晚上春天里，但是我不记得他前面那句，我只知道春天里那个。想想夏天，夏天的风正暖暖吹过，轻轻的我耳朵，我看见你跟我在说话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不然我要忘了，秋刀鱼的滋味，每个你都想了解。秋。2000几年的第一场雪。雪是季节吗，哥？啊，那这不冬天会下雪吗？那还有什么会下雪？好吧，好吧，换一种，换一种。我想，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很喜欢。孙燕姿是不是有一首歌带冬的？孙燕姿老师的歌好像我听的不多。我觉得有很多啊。你可以，你是不是可以看弹幕？有没有规定不能看弹幕的？你可以看看提示。有没有弹幕教我一下？宁静的夏天，天空都会点点。我刚好也看到那个。那就是算了算了，我们别看弹幕了嘛，看弹幕的话就没好，不看弹幕，不看弹幕，但那个算你过了，算你过了，那轮到我了。春，哎，有一个那个儿童歌曲，春眠不觉晓，哦，什么？那个你听过吗？嗯，啊，过了，啊，过了呀。那有一首歌不是这么唱吗？春眠不觉晓，什么？飞到花丛中，花的知多少？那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夏，我觉得夏天会好想很多。你想想夏。那年冬天，你已经不在这一大片宁静的海。你可能没听过，是王心凌的还是谁的？好像。那的确没听过。你还记得？牛啊！夏天，那没了，我想不出来了，我真想不出来了。那你输了，这一把杰瑞输掉了，最后一局。